咳嗽痰中带血是怎么回事？卜丽娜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咳嗽痰中带血的患者的时候，不要着急，一定要到正规的医院去诊治。常见的咳嗽痰中带血是呼吸科的一个疾病的一个表现，比如说这个人有气管、支气管的病变，有支气管的扩张、支气管结核、支气管异物，还有肺组织的病变，比如说是肺感染、肺脓肿、原发性支气管内膜结核等等。第三个就是有肺实质，还有心脏的疾病，比如说这个人有二尖瓣的狭窄、主动脉瓣的狭窄、房缺、室缺等等。第四大类疾病，比如说是血液性系统的疾病，这个人的凝血功能异常，重度的再生障碍性贫血、血友病的患者，也可以表现为卡血、痰中带血。还有就是一些少见类的疾病，比如说自身免疫性疾病，或者是肺炎、肾出血综合征等等，也可以以痰中带血为主要表现。因此，出现痰中带血，特别是持续2-3天以上的疾病表现的时候，一定要到正规医院去诊断和治疗。专家提示：一、常见的咳嗽、痰中带血是呼吸科的疾病表现。二、有肺组织的病变，比如肺感染、肺脓肿、原发性支气管内膜结核等。三、有肺实质和心脏的疾病。四、血液系统的疾病也可以表现为卡血、痰中带血。五、自身免疫性疾病或肺炎、肾出血综合征等，也可以以痰中带血为主要表现。